Hello，大家好，我是大家的剪辑老师 Jessica。今天我们要学习的内容有3个，第一个是智能抠图，第二个是特效和音效，第三个呢就是我们的关键帧了。那我们就开始吧。第一步，我们需要点开剪映，点开以后呢，我们还是一样的，点开开始创作。在我们开始之前我们有下载2个视频，一个是这样子的小金鱼，第二个呢就是这样子的烟花。第一步我们需要将我们导好的视频烟花这个选中，选中以后将它点击右下角这个添加，添加到我们的轨道中就是这个样子了。添加完成以后，我们就要学习我们的抠图了。我们在屏幕最下方这个轨道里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画中画。在上节课我们有学到怎么运用画中画，我们需要点击1、2、3、4、5，第5个画中画点击以后，我们会来到这样子的一个地方我们会有显示新增画中画，我们需要点击它。点击它以后呢，会来到我们的相册中。在相册里面呢，我们需要找到我们下载好的这个小金鱼的视频在这里点击这个图标图片这个右上角这个空心的圆圈，点击以后呢，在屏幕的下方有一个添加这样点击添加以后，这个小金鱼就来到我们的轨道中了，就是这个样子。但是我们可以发现，这个绿色的框框跟我们背景这个烟花是不可以融合在一起的。如果我只想要中间这个小金鱼，不想要这个绿色的背景，该怎么办呢？这里就我们需要运用到我们今天要学的智能抠图了。让我们点击这个绿色的小金鱼，它这个轨道，点击绿色小金鱼轨道中的这个视频点击以后呢，我们需要寻找一个抠像我们需要往后翻，往后翻在这里长得像一个小人一样的，它下面会显示着抠像它大概在我们正数的第14个位置第14个是抠像，所以需要花点时间找一找。分割音量混合模式，然后往后慢慢的拖，在这里就是我们的抠像了，在镜头追踪的后面和智能打光的前面在它们中间点击。点击我们找到了抠像以后，点击它以后，我们会发现这里有3个选项，一个是智能抠像从上节课的了解中我们已经知道了这个粉红色的小钻石是什么呀？是要收费的，我们就尽量不点击它了，我们手动给它抠出来。第二个呢是自定义抠像，哎，这是什么意思呀？它没有小钻石，我们可以点上来看一下。这有个小手，让我们跟着它滑，这样子的，诶，会怎么样？这样就是把整个屏幕都选中了。然后，但是我们不想要这个绿色的部分，该怎么办呢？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轨道里，在这个地方，它有快速画笔、快速擦除和擦除。哎呀，这有什么区别呀？快速画笔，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画一下小金鱼。哦，它把我们没有画中的地方也选中了。它就是根据我们画的部分把周围的它猜你会画，可能也会画这一部分，然后就给你一起选中了。那我们来看一下画笔是什么呀？我们点击画笔在这里点中以后，它就会变成红色的了。画笔一样的画这样一笔，它就没有把整条小金鱼给选中。我们可以用2根手指头给它放大笔也一样的放大。我再用2根手指头缩小，放大了，然后我们可以再放大了这样去抠。我们这个画笔呢是要将我们需要的部分给它就这样
画出来需要的部分画出来要是像这样画笔太大了我们可以怎么办呢？在画笔的下面有一个画笔大小，我们可以根据这个地方去做调整，调整又往这边拉，拉到100会怎么样？会变得非常大，但是我们不需要那么大，然后我们需要它更小巧一些往反方向拉，哎，拉回来，它就变得很小一个，还可以再小一点。对，在这里我们可以用一些可以补充这些小的细节部分。但是我们画完发现，哎呀，它还是出去了很多，我不能一直重新画，一直重新画吧？这要画到什么时候才是个头啊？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在画笔旁边有一个什么呀？有一个快速擦除，点击一下，看看这个是什么吧。点击以后呢，我们在屏幕上画一下，哇，一大块都没有了。我们再来看一下发生了什么。我们用这个快速擦除，在它的旁边画了一笔，一松手这边上的框框就都没有了。我们再来看看，要是擦除的话不是快速擦除，会是什么样子的呢？哎，这是我擦掉的地方那就只有那一小块地方擦除了。我们可以给它放大。哎呦，完了擦错了，给它回车回来回车就可以了。这样擦一点一点给它擦完然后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擦除有一些不太方便，但是快速擦除，快速擦除呢，它会猜我觉得呢，你可能要这一块也给删除了我也就顺便帮你一起给它删掉了这个唯一不太好的点就是它可能会把你可能需要的地方也跟着一起删除了我们可以，但是大部分时间还是比较方便的。快速擦除我们画一个轮廓，它就大部分都给你删掉了。在这里也是一样，根据框框删完，我们可以看到我们金鱼的这一块小尾巴这块小尾巴被怎么样了？被删掉了，对不对？这就是它的一点不太好的缺点。然后我们一点一点的慢慢的将它就擦干净，边上的框框可以画笔再小一点到这些细细的缝缝里面可以再小一点。然后我们可以根据跟画笔的配合或者跟快速画笔的配合，然后快速画笔跟这些橡皮什么的功能的配合，将它这个鱼整个给圈起来一会儿有一会儿没有快速擦除再给它对，然后大概出来，可以大概的先这样子一下，然后我们可以在课后的时间，然后再多加练习就这样子，我们一条鱼呢一条小金鱼它就被我们给画出来了我们抠完图以后可以点击什么呢？点击这个自定义抠像旁边有个小对勾，对不对？有个小对勾呢，我们点击这个小对勾我们抠的图，你看就被保存下来了，是不是？这就是我们刚才的那条小金鱼了，大概就是这个样子。我们再次点击它这个小视频金鱼的小视频，然后我们可以将轨道往后拖，往后拖，再找到抠像，找到抠像，点击它，点击它呢，我们再回到自定义抠像自定义抠像，我们可以看到在快速画笔、画笔、快速擦除和擦除的旁边，它有一个抠像描边，这个是什么呀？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哇，点击以后，小金鱼的背景也没有了。再回到抠像里，对，它这个出了点问题，重新进来一下。对，好了，我们再来到这个小金鱼，小金鱼，让我们回到抠像，自定义抠像和抠像描边，
诶，我们会来到这样一个地方，这是什么呀？抠像描边啊，点击一下看看。诶，我们可以看到，在我们这个小金鱼的四周，它的轮廓会有一层白色的边框，可以在这里调整大小。哦，这个边框变大了，形成了一个圈圈，可以变小我们往哪边拖，它就变成哪边。然后这还有一个透明度，把它放到最大，来看看透明度。哦，越往这边拖它就越浅，越往右边拖呢它就越深。这里还有各种颜色可以选。我们点击一下这个抠像描边，它这个轨道上方有个抠像描边，抠像描边的上方呢有个暂停键，我们点击来看一下效果。就是这个样子了。在这个轨道上面我们看到有这些粉红色的小钻石的，我们就不要去点它是要收费的。然后呢，还可以看看，这还有虚边、虚线描边，这也可以放大和缩小，调整一个合适的大小。距离可以发现它不是透明度了，变成了距离。越往这边，它跟我们的小金鱼贴的就越近；越往右边呢，就离得更远了。调整一个我们自己满意的距离，再给它调一个颜色，我们来个粉红色的边框吧。然后我们还有这样子的，这样子的，可以一个一个点过去看看找到一个最合适自己的。然后我觉得这样子就是最完美的样子啦。然后完成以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轨道的右上方在这个轨道没有屏幕的右上方哦，是这个轨道，然后跟抠像描边的右边，在这个地方，它有一个小对勾我们点击它以后然后再次点击然后这个自定义抠像的右边，它这个小对勾。完成以后，来我们看看效果。点击暂停键，它就开始播放了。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效果。这个呢，就是我们的自定义抠像了，然后还有我们的抠像描边。对，如果我们不想要这个抠像描边了怎么办？我觉得它有一点影响我的这个整个图面。然后我们再回到抠像，点击自定义抠像，点击抠像描边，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轨道的最左侧、最左方，它的第一个选项是取消，点击它就没有了，没有这个小虚线的小边框了。要是想保存，然后需要重新再调一调，就是这个样子。完成以后点击取消了，也是一样的，点击这两个小对勾它就变成这样子的了，就是没有小边框的了可以根据我们自己的喜好去调整这一个点。有人就会问了，诶，这个抠像旁边，我们再点回抠像，抠像旁边有个什么呀？这个自定义抠像旁边有一个色度抠图，这个是什么意思啊？它跟我们的这个自定义抠像有什么区别呀？来看一下吧。然后在这里呢，它让我选一个颜色，什么意思？那我选个绿色吧，在这个我们图片上面，然后我们选一个，诶，就是这里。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什么呀？小金鱼旁边那些绿色好像都不太清楚了。在我们使用之前，可以看到小金鱼的尾巴那边最明显的有很多我们没有清理干净的那些绿色的背景颜色，对不对？有很多这样子，但是我想让它变成很干净的一个图片，我不想要这些绿色。我们放大点看看，看是不是更清楚了？我们回到我们的抠像，然后点击色度抠像，我们选择我们把它拖到绿色的地方，这是绿色的边框，拖到绿色。
对，不想要的颜色我们就给它拖到那个位置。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什么呀？诶，好像更淡了一些。我们再点击色度抠图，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取色器的下面有强度，越往这边拉，越往右边拉啊，它选取的绿色就更多；越往左边拉，它这个绿色就回来的更多了。我们不太想要这些绿色啊，我们可以往这边多拉一点，但是也不能拉太多，要不然我们小金鱼的形状就没有了。可以拉到差不多接近到看不见这个绿色的位置上，然后但是又可以清楚的看到我们这个小金鱼的形状。然后在这个强度下面有个阴影，看我们往这边往右边拉，我们可以看到它在这个小金鱼的尾巴那里有一个绿色的小边框啊，里面是没有颜色的，是一个小边框啊。这个呢就是它的阴影，它把原来给我们给删除的要的部分，它给它就用边框的形式给它表现出来了。我们往另外一个方向拉，诶，它就没有这个框框了，可能会有一点点，没关系。我们如果想要的话可以拉到最左边；不想要的话，拉到最右边就是可以的啦。我们如果完成了这所有部分，还有边缘羽化和边缘清洁这个都是带红色小钻石、粉红色小钻石的，我们就不点了。在色度抠图的右边在这个取色器，然后色度抠图，然后在它的右边有一个小对勾，完成了以后点击小对勾，诶，是不是就看不到那么多绿色了，对吧？这样我们的小金鱼就给它完整的抠下来了。这个呢就是我们智能抠图的所有内容了。让我们来回顾一下吧。诶，我们可以看到，在回顾之前呢，我们先看，在这后面小金鱼消失了因为我们视频的时长太长了，是17秒，然后我们小金鱼只有15.7秒。我们想让小金鱼跟这个小烟花是同时结束，然后我们就用到我们以前学到的分割，拖动到小金鱼结束的位置，然后点击我们这个上方的轨道这个视频轨道，烟花的视频轨道，我们点击第一个分割，然后分割完了，我们需要选取第二个第二部分的视频，将它删除掉，选择第5个删除，诶，它就没有了，同时结束，对吧？就是这个样子。在这里呢，作为练习练习我们的抠图，然后我们再添加一条小金鱼然后我们可以把这只小金鱼点击这只小金鱼，将它拉到右边一点或者左边一点都是可以的。然后呢，我们把这个轨道拖到最前面，最前面了以后，我们可以看到屏幕的下方有新增画中画，如果没有的话也没关系，我们可以我们就回到最原始的轨道，最原始的轨道这样子。然后呢，点击第5个画中画，点击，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新增画中画啦。点击新增画中画，然后再点击这个我们小金鱼这个图像的右上方这个空心的圆圈，点击右下方的添加，诶，又有一条小金鱼过来啦。但是我们可以发现，哎，它们的脸朝的都是一个方向，它们都是一个方向，同样的动作。如果说我想让这个小金鱼变成反着方向，让它镜像，该怎么办呢？来，我们一起来看看吧。我们在第一课有学到，然后我们有学到这个屏幕的比例的调整。然后呢，我们需要回到一样的地方来编辑，点击这个小金鱼的轨道，再分割音量，我们一直往后拖，一直往后拖，可以看到这里有个编辑，在这个 AI 扩展和音频分离这里有一个编辑，
哦，它在比较中间的位置，可能不太好找啊。可以看看2、4、6、8、10、12、14、18，第18个位置差不多啊。我们需要慢慢找，点击编辑，编辑以后，我们在这里呢不需要点击其他的部分了。我们可以看到第一个有镜像，我们点击一下，诶，可以看到什么？我们这屏幕上的这小金鱼怎么了？换了一个换了一个方向，对不对？哎，它们成了像照镜子一样了这就是我们想要的效果啦。嗯，我们现在开始进行我们第二个小金鱼的抠图。我们点击一下空白处，然后呢，回到这个新增画中画这儿，但是我们暂时不需要，我们需要点击我们第二个小金鱼的轨道，来点击它。点击它以后呢，我们需要寻找到抠像在这里抠像。点击以后呢，根据我们刚才学会的，这里有自定义抠像和色度抠像。我们现在分不清了，什么时候用自定义抠像，什么时候用色度抠像嘞？抠图嘞？我们可以发现在这里呢，我们色度抠图会非常的方便。那是不是以后我也可以用色度抠图了？我一直用色度抠图可不可以呀？肯定有时候是不可以的。我们为什么这个次用色度抠图是比较合适的呢？因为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小金鱼的背景图是纯绿色的，它没有其他的颜色，只有绿色。如果我们要抠一个有人物的图背景全都是人山人海的人，然后五颜六色的，我们要是用色度抠图，点击一个粉红色可能要是衣服穿的也是粉红色衣服就没有了是一个空的，只剩一个头在那儿悬浮着就恐怖了。然后我们在那时候呢，就可以用自定义抠像。我们可以点击人物，给它选中需要抠图的部分呢，需要保留下来的部分，我们就给它圈出来选中就可以了就不能用这个色度抠图了。色度抠图但凡抠个肉色的，然后呢整个脸就没有了。然后呢，我们在这里抠小金鱼，因为背景它是纯绿色的，我们就可以点击色度抠图，这样会更方便一些啦。点击色度抠图，哎，我们这一点绿色，然后给它强度再拉的高一点，然后我们将小金鱼，可以看到小金鱼旁边的这个绿色已经被抠的差不多了。这只小金鱼，也给它放大，可以来看看。这些小金鱼先给它拖走，主要看这个小金鱼。我们第二只小金鱼可以看到它旁边的绿色也是没不剩多少了。色度抠图，对，是这个样子。可以再拉点儿强度，可以再弱一点基本是这个样子。完成了以后呢，我们点击这个色度抠图右手边的小对勾，点击小对勾这样就完成抠图了。完成抠图了以后呢，如果我想也给它在它这只小金鱼的身边，它的四周也加像上一个小金鱼这样子有这种虚线的边框，该怎么办呢？我们这个边框在哪里找的呀？在自定义抠像，对不对？自定义抠像以后呢，这里是抠像描边，我们点击它然后就可以在这里选择，诶，还是第一条小金鱼，需要选择第二条小金鱼的。第二条小金鱼，我们寻找抠像，点击自定义抠像，还有需要先选择一下这样已经选择完了。选择完了以后，点击抠像描边，诶，这样就可以了。这样我们的第二只小金鱼也有这个虚线边边了。我们可以用，也可以用这样子的，这样子觉得没有这个虚线的边框好看。还有这样子的，这样有点像没抠干净的图还是用这个小点点吧，是这个样子。然后我想把它换成什么颜色呢？
可以在这里看到有个蓝色啊，也可以换成这个，大小也可以作为调整，然后距离可以这样调整。对啊，要是完成了以后，我们还是一样的，点击啊这个抠向描边啊右手方的这个小对勾，哎，再点击一下小对勾，就完成了。来，我们来看看吧。哎，它就是这个样子了。我们也可以通过拖动这个小金鱼的图像，将它挪到这儿，挪到这儿啊，这样子也可以用两个手笔也一样的放大、缩小，然后给它放大啊，一条大一点，一条小一点，这条小一点可以放到右下角，这条大一点可以放到在这里，可以看看，大概就是这个样子了。我们也可以只加一条小金鱼啊，也是可以的。对，这里呢，我们就学会了我们的色度抠图啊和智能抠图这一方面了。我们就进入我们下一个主题，也就是特效和音效啊。这里是非常简单的，我们刚才在画中画，对不对？我们需要回到最原始的轨道，怎么回去呢？在画中画的左边啊，左边这有一个返回的箭头，点击。点击以后是这样子的，我们回到我们最原始的轨道了。我们需要找到特效和音效啊。我们先来看看特效该怎么添加。在最原始的轨道，我们可以看到，在1、2、3、4、5、6，在画中画的右边有一个特效，点击一下啊，这里有1、2、3、4，有4个。然后在这里呢，有一个人物特效，人物特效呢，它是就是对人的。然后因为我们这个是小金鱼，可能就用不到了。但是大家以后在做视频的时候啊，如果是视频里是人物，想给它添加一些特效啊，只有大头啊，然后很多花里胡哨的东西，然后大家可以看着选一选，用一用，然后来试一下在这里呢老师就不做示范啦这里还有画面特效、图片玩法、AI 特效，在今天的课程里面呢，我们就需要关注的就是画面特效，也就是第一个，点击来看看吧。在这里它有很多的各种各样不同的特效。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在这里也有一个轨道。我们从上节课的内容里有学到这也是跟上节课讲的是差不多都是一样的。我们点进去以后都会看到这里有个轨道，是不是？这里它就是分类了。这里有什么分类有基础、爱心、金粉、自然，有超级超级多的。可以根据自己想要的东西，然后选择一个大的边框。我想要爱心，然后点击一下爱心，这就出来特别多的爱心素材了。然后在这里呢，我们这个小鱼，我们需要一个开场和一个结尾的时候一个收场闭幕然后我们来看看吧。如果在这里都没有我想要的，可以怎么办？在这个轨道的正上方有个什么？有个搜索的地方，是不是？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我想要个什么？一个开场特效，开场特效，来看看吧，有什么开场特效？这边都是，这边都是可以用的。开场特效，那我们就用这个星星吧。可能看不太清楚，我们可以看看别的在这里我们可以就一点一点，在下课以后，然后我们也可以慢慢去选，还有闪烁的金粉对，可以一个一个的自己去看完成以后呢然后我们直接点一个取消，在这个开场特效的旁边有一个取消不是取消我们的特效，而是取消这个我们要搜索退出搜索的意思。然后我们再点这个小对勾，哎，我们发现这个屏幕这个轨道的下方有个什么有一个这个飘落闪粉这就是我们刚才加的特效了。
这是没有特效的时候，这是有了特效的时候，就是这个样子了。因为我们是小鱼，我还想要在他们这个整个视频里边都加上泡泡但是怎么添加呢？我也没有这个泡泡的素材视频啊。我们就可以在画面特效点击搜索泡泡泡泡，然后点击搜索这就可以看到有很多泡泡了。如果找到合适的泡泡以后，点击什么呀？这个泡泡旁边这有个取消，点击取消，再点击小对勾，咱的泡泡就被保存下来了。我们可以通过拉长和缩短跟我们这个视频是一样的，对不起，视频是一样的。我们将它拉到视频结束的地方，在这里我们泡泡结束。在前面我们也可以给它拉到视频开始的部分。泡泡就一直在我们这里了。我们现在需要一个什么呀？还需要一个闭幕的特效。闭幕我们搜索这就有闭幕的特效了。我们可以点击一个，我觉得这个就是不错的闭幕。点击取消了以后，点击小对勾，我们来看看，这里就是我们的闭幕特效了。觉得这就是我想要的这样就是我们如何添加特效了。我们再来回顾一下吧。对，在这里呢，我们需要添加一个开场和结尾，对不对？我们来到最原始的轨道最原始的轨道就是第一个显示的是剪辑，第二个是音频这样子的轨道。我们点击第六个特效，点击以后呢，因为我们暂时用不到最后面三个，点击第一个画面特效，点击以后我们可以根据自己想要的东西去搜索，或者也可以根据，哎呀，我也不知道我想要什么，但是我就知道我想要一个特效我们可以在这里一点一点看，翻着看然后在这里也有一些复古想不想要复古的，想不想要电影感的，在这里可以根据我们它的边框然后进去寻找。在这里我已经知道自己想要什么了，我想要一个开头和一个结尾可能还有中间一些什么的开场的特效。我们来看看是我们开场，开场有什么呀？开场这有很多，然后我们来试试这个。这个我感觉也不错，跟刚才那个闪粉比，我更想要这个。我们可以再点击取消，点击对勾，来看看这是我们的开场了。我觉得不错。然后呢，我们第二个添加什么？第二个在这里呢，我觉得光是有小鱼有点太普通了，想给它加点泡泡啊，泡泡。我们搜索一下泡泡。然后呢，就会有很多关于泡泡的特效出来了。我在这里选择了第一个泡泡然后完了以后呢，我们在这个搜索旁边有一个取消，点击取消，再次点击这个小对勾，将泡泡这个轨道选取，然后拉长，拉到这个视频结束的部分结束的位置。好，这就是我们的泡泡特效了。然后呢，在结尾部分需要一个闭幕的特效，然后再一次点击画面特效，选择一个闭幕，然后我们来看看吧。这有很多的闭幕特效，然后我觉得这个是比较不错的。我们再点击取消，点击退购，这就是我们的闭幕了对。这就是我们特效的所有内容了。现在我们来看一下音效，让我们再从这里从特效这个里面退出去，回到我们原始的轨道，点击画面特效的左边这个小箭头，我们来到了最原始的轨道。我们这个音效呢它和我们的音频是捆绑在一起的。我们点击音频，也就在我们最原始的轨道的第二个音频
点击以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在1、2、3、4第4个有个音效，点击音效，诶，这有很多很多的，对不对？啊，然后我们可以按照，还在这里也有一个轨道，跟上次也是一样的，这里就是它大部分的分类了。在这里我们就因为太多了，实在看不完我们也可以根据就是自己想要的东西，然后去选取音效。可以看看我们这个视频刚开始这个开场它会有一个呜打开的声音呢。搜索有什么声音跟这个呜打开的声音有点像呢？传送带呢？我们搜索一下我们可以点击点击可以去试听它这个点击以后呢，它就可以下载了我们可以在这里听到，就有很多的不一样的。哎，我觉得这个还有点像，然后点击一下使用，然后我们在我们开场的位置来选择它，在这里开场。哎，好像还是可以的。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个视频里还有什么呀？还有泡泡，对不对？然后有泡泡的话，我们再次点击这个音效，第4个音效，在搜索这里，我们可以选择我们可以去搜索泡泡这只有一个泡泡声音，好像一直的嘟嘟嘟嘟嘟的泡泡声。诶，这个就有点像小鱼在吐泡泡的这种声音了，就让我们用这个吧。它好像跟我们的收线这个声音有点混在一起了，可以等它收线完了以后，再是这个泡泡声。在这里可以我们可以拖动拉长缩短都是可以的。在这里我们已经完了，它就不应该再有吐泡泡的声音了。让我们点击这个轨道，点击什么呀？第3个分割，然后呢删除我们后面就没有了，它们就是同时结束的。对，然后呢在闭幕这里我们可以看到，诶，这有个特效，但是它是不是应该有声音我们可以再去音效里面看看，这里我能添加个什么声音呢？看看闭幕有什么声音吧。这有特别多的不一样的有特别多的，然后可以慢慢的去选一个一个听，然后去选一选。然后选择完成了以后呢，看看这里也可以不需要然后再点击这个小对勾，然后呢就是这个样子了。这个音效还是比较简单的。然后我们添加完音效以后呢，如果觉得视频有些小单调有些太单调了，我们可以给它添加什么？我们是不是以前还学过给它添加音乐？让我们来给它这个视频也添加个音乐吧。点击第1个音乐，然后我们当时有学过，可以在这里搜索可以在这个音乐库中选取，也可以导入音乐，对不对？在这里呢，因为我们没有提前去准备相册里面好听的音乐，我们要是有，也可以选择导入要是没有呢，我们可以在音乐库中翻一翻找一找，找到一个合适的音乐找到一个，我们来一个欢快的音乐吧随便搜索一个我觉得这个音乐还是挺不错的。然后我们点击什么呀？最右边的使用，诶，它就来到我们这个视频中啦。在这里我们已经结束了，这个音乐是不是也该结束了呀？来点击音乐的轨道，点击分割删除，最后出来是这个样子啦。这就是
就是我们如何运用这个音效和特效，音效和特效可以结合在一起用。然后呢，我们这里就不再去回顾了，还是比较简单的然后如果还有没有懂的，可以去看我们的课后的视频这样子。然后现在呢，我们就来讲一下最难的关键帧。关键帧该怎么用呢？关键帧，然后我们刚才在音频里面，我们需要退回到最原始的轨道退回来了以后呢，关键帧我们要用在哪里呢？用到我们的小鱼身上好不好？我们看看关键帧是怎么用的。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2条小鱼，我们想让这个小鱼游起来，我不想它一直在原地，左顾右盼，左顾右盼，它也不动我想让它活了，动起来，怎么办呢？我们先点击这条大一点的小鱼，大一点的鱼，这只大一点的鱼，我们想让它动起来该怎么办？我们先选取它这个视频，这个大一点的鱼的视频我们先构造好，我想让它从屏幕的最右边游到最左边，或者最左边最左下角游到最右上角游到中间我们想让它们从两头这样子游过来，该怎么办呢？我们先选择这个大鱼的视频，点击轨道上这个大鱼的视频以后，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暂停键。这是不是有个暂停键？暂停键的右边，暂停键的右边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这样子的像一个倒过来的 C 一样的这个是我们的回车回车点击，然后它就会回到我们上一步给我们撤回我们这一步的做的东西，然后给它撤回到上一步。然后呢，在它们两个的中间。然后会有一个像钻石一样的，也不像钻石，是一个菱形的图标，在它的左上角有一个加号我们需要点击它，点击它呢我们可以看到在我们这个轨道视频的轨道，在这里视频的轨道，视频的轨道呢，我们可以看到再出来了一个什么呀？出来一个菱形的东西，是不是红色的菱形？就是这个样子，看到没有？就是这个样子然后我们从它上面越过的时候，它会变成红色完了以后它会变回白色的。我们需要在这个视频最开头的位置添加一个，呢，然后我们需要把这个鱼给它，我们可以缩小一点，让它慢慢的变大，变到的中间，然后我们可以先用2根手指头将它缩小，缩小以后呢，我们想让它从哪里出来呀？从屏幕的这个地方，对不对？左下角呜呜的游出来，对不对？然后给它拖动到左下角。左下角的位置呢，然后我们把视频往后拖一拖，在这里我们的开场完全结束了，完全结束以后呢，我们这个小鱼是不是也该游到屏幕中间了呀？对吧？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暂停键的旁边右边暂停键的右边，我们一定要点击了它这个轨道上的视频，这个视频轨道，那么我们一定不点击它，它这里是没有那个菱形的图标的，我们一定要点击它以后它在这里才会出现。点击这就是我们的关键帧。我们点击关键帧以后我们要让我们的小鱼到屏幕的中间，而且变大，对不对？给它拖到中间，然后呢，用2根手指头将它变大。有些同学就会问了，那这样我们前面的小鱼它不会变形吗？它一下子就变大了还是它一开始就会很大，然后就在这里不动了因为我们拖动图片的时候就是这样子的呀。那我们看看它会不会这样子吧？诶我们的小鱼怎么了？慢慢的游过来了，对不对？这就是我们的关键帧了然后就是这个样子。让我们来再试一条小鱼吧。我们点击屏幕在第2条轨道，第2条小鱼的轨道，我们将它从屏幕的右下方
游到屏幕的中间回到这个位置。我们先把它拖到屏幕这个轨道的最前面最前方，然后加一个关键帧，这个菱形的点击轨道，点击哪个轨道，然后它就会出现哪一个轨道的关键帧点击以后呢，将小鱼缩小，缩小，缩到那么小，然后拖动到右下方。它完全这个视频完全开幕结束了以后，再添加一个关键帧，将它拖动到自己想要的位置。我拖动到这儿，拖动到这儿，拖动到这儿都是可以的。然后拖动到这儿，我们将它放大，也不要太大就是这个样子啦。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是有2个关键帧，这样，诶，两条鱼都游出来了，对不对？然后在这里呢，我们可以让2只小鱼就一直在那儿不动，或者也可以选择让它上下游、左右游然后我们怎么让它上下游、左右游呢？我们还是需要运用到关键帧，然后我们点击这个轨道，我们先用这条大鱼，大鱼，然后呢，我们在这儿，它游到了中间以后呢，我想让它往正下方游，该怎么办呢？我们往后拖一点点，然后打一个关键帧后面我们就会知道为什么要在这里打一个关键帧。然后呢，到这儿我们拖动到这儿，然后我想在这个的时候，然后这个小鱼慢慢的变到下面，让它游到下面。然后呢，也可以将它缩小，变小一点，从大然后游到小小的。我们来看看吧。游过来了以后，慢慢的往下走，对不对？如果我们不打这个关键帧，它会是怎么样的呢？来看一下吧。跟刚才有什么区别呀？刚才是我们这个小鱼从左下方游到了中间以后变大了，对不对？然后呢，它要停留可能有个0点几秒，然后呢再开始往下游。它不加那个关键帧会怎么样？它在这里游到嘟嘟嘟嘟嘟游过来以后，哗，它就下来了，它是不停的。我们也可以就是利用这个让它停下来，也可以不停下来，都是可以的，根据我们自己的喜好。然后游到小了，小了以后呢，我们打个关键帧让它在这儿停留一段时间以后，我们再让它往其他地方游，往其他的哪里呢？可以让它游到这里，再变大啊，对对，你看，对，在这里呢，啊。老师犯了一个错误是什么呢？我们可以看到，在这里打了关键帧，我们没有拖动这个轨道，对不对？这个小鱼我们还没有让它在那儿等一段时间呢，它在这个0点几秒内，然后迅速的移动到屏幕的最左侧但是做错了也没关系，在我们关键帧的右边，它这个回车键点击，它就又回来了。然后呢，我们在这个将轨道向后拖。拖动个几秒钟，再打一个关键帧，将小鱼拖动到我们想要的位置。这样子，我们还可以旋转它旋转它就这样子，看到？看一下吧，是这个样子啦。然后我们想让它再游回这个位置，该怎么办呢？我们再打一个关键帧，在这儿停留一段时间以后，再将它往后拖。打一个关键帧，将它再拖回来，然后再游回原来的样子。对，这就是它原来的样子。然后我想让它在这样子的时候迎接结尾。来看一下我们这条鱼的路线吧，是往下游，往左边，往上边，游回来了。这条鱼的轨迹就是这个样子啦。然后呢，我们可以看看我们下面这条小鱼它该怎么游吧。
我们可以看到啊，在这里它已经出场了，对不对？跟我们刚才那条大鱼是一起出场的。我们在它旁边打一个关键帧，啊，关键帧是让它在这固定一段时间以后再去别的地方游，啊，也可以不打。然后不打就是来到这儿以后画我就过来了，画我再往上，画我再往下，这样子的。我往后拖一拖，然后我想让它在这里，这个时候啊，游到我们的左上方，上方这个位置，然后呢变大一点点，变大一点点，然后我们看看是这样子的。然后呢，我们再往后面拖一点点，再打一个关键帧。然后呢，我们想让它往下游，往下游游到这里，给它放大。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在我们拖动的时候，它在这个轨道呢，自动给我们打上关键帧了。因为我们前面已经有一个关键帧了，啊，它会想，哎，我们拖动到这里了，这里你肯定是想让它把这个小鱼移动下来啊，让它慢慢的变过来啊，然后你肯定也想在这里打个关键帧吧，然后呢，不要忘了哟，让它自己帮我们打上了，上了以后这个样子游过来了，游下来了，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条大鱼它游回了原位，我们需要让这条小鱼也游回原位吧，打个关键帧，然后呢，在这里的时候，我们再打一个关键帧啊，将这个小鱼缩小，游回到原来的位置，就是这个样子。来，我们来看看吧。啊，就是这个样子了。我们来看看我们制作的完整的视频吧。好，这就是我们如何使用关键帧让我们的小鱼动起来了。好，今天的所有内容就到此结束了吧。